各位观众，大家好，这里是寻机问道，我是张寻，我在美国芝加哥。今天啊是7月22号，星期五啊。首先祝大家周末愉快。大家好，我是雨林，我在新加坡。张学，你还记不记得我们有介绍过一个教授，叫做 John Mearsheimer 啊？我终于学会读他的名字了。这个他是芝加哥的一个著名教授啊。那我们今天呢，就要以他来开场一下。他非常出名，他是一个现实的政治学者，也是东欧问题专家。哇，他的讲座真的是很受欢迎啊！我以前没有听说过他，自从俄乌战争以后，就发现哇，他的油管视频往往点击量是超过百万，甚至超过千万哦，真的是很厉害。作为一个学者来说，真的是很厉害。那我们呢，在3月11号的时候也有选了他的一个视频翻译出来，介绍给大家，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但是我们今天为什么又再提到他？是因为，你又有一个他比较新的视频要跟大家来介绍一下，是吗？对，但是其实我们那个视频2个多小时啊，它是在哦。上个月，在芝加哥大学对那些芝加哥大学的学生啊，还有那个研究生啊，还有他那些教工啊、学者之类，是他做的那么一个讲座。这个讲座其实他主要的讲话部分，他讲的所谓关于俄乌战争谁负主要责任是怎么样形成的历史的原因什么的，跟以前讲的没有太大的区别。但是有意思的是，今天也是我们今天要讨论的一个关键部分，在他问答的时候，问答的时候，大家看这个视频啊。Key terms for you, existential threat. And you made it clear in a talk, right? It's NATO expansion. Anybody who studies Russian politics, right, would tell you, in Putin's own words, the existential threat is democracy. He's creating the beginnings of a totalitarian system in Russia. Look, social science has real limits, and you do your best with the evidence, and you always live with the possibility that you're wrong. It may be the case that all the available public evidence points in one direction, but when they open the archives in 20 years, you'll discover that you were wrong. And this last gentleman, or the last questioner here from this gentleman, this is just, a cover. All this talk about NATO expansion is a cover for the real motive, because it's unpalatable, may be proved true. I'm not up here saying I have the truth. I'm giving you my interpretation. And with regard to the evidence, before I go before an audience, and I go before lots of people when I talk, I want to make sure that I've got my arguments down and that the evidence does support me, because I don't want to make a fool of myself. I don't want to end up with egg all over my face. I've read everything I could get my hands on. I've talked to lots of people, and I've given this talk in different forums before lots of audiences, and people have run counterarguments up against me and pointed to other evidence and so forth and so on. So I'm reasonably comfortable that the available evidence supports my basic line of argument. But that's not to say I'm locked in. And Eric and I were talking before in his office, and I was telling him if he came across any evidence in a book that he was mentioning to me that contradicted what I had to say, please send it to me as soon as possible, and I'll change my arguments accordingly. With regard to what an existential threat is, I think the Russians are quite clear in this particular case that an existential threat is there's a threat to their survival in the IR sense of the term. In the same way we viewed nuclear-tipped missiles in Cuba as an existential threat, I think there's not much question that the Russians see NATO enlargement to include Ukraine as a threat to their survival, as a security threat of the highest order. 好，那这个视频大家可以看到，就是问到关于普京认为的外部威胁到底是什么？
因为这次俄乌战争，普京讲的是我是受到外部威胁才进军乌克兰的，对吧？那么 Jamie Shimer 他总结普京的外部威胁就是国家安全，就是北约东扩带来的对俄罗斯生存的威胁。那么这些你想大学里面基本都是左派嘛，他们秉承这种西方传统的观点，认为对俄罗斯的威胁，普京眼里并不是什么北约东扩，而是西方的民主，因为他是独裁，是大独裁者，对吧？那么你要想向乌克兰推进民主，那简直是非常大的威胁。其实乌克兰所谓的民主早就实行了，对不对？但是呢，有让我感到有意思的是，这个 Jamie Shimer 啊，这个教授，他没有，他的回答是这样，他避开民主。他认为就是国家安全，就是北约东扩，那么他就是造成俄罗斯生存的威胁啊。当然他作为学者，他这种证据说法肯定是非常充分的，是没有错的。但是他的结论其实也不是错哈，他的结论是对的，但他结论只是证实了俄罗斯认为东扩是威胁，他并没有证伪俄罗斯不认为这个民主是他的威胁，对吧？我们今天其实就是关注这一点，让我想到说，那么普京他是不是他肯定认为北约东扩是个威胁，但他是不是同时也认为西方，特别是西方左派现在的民主对他也是威胁呢？这是很关键问题。但这个问题 Jamie Shimer 教授他显然避重就轻，他绕过去了。因为你想想他的听众是芝加哥大学的师生啊，这些人以左派居多，对吧？你想想，所以是这么哎，不过他是一个很著名的大学者哈、那所以呢，他又是那个东欧问题专家，所以他应该他的专长就是说，他只是对国际关系和这些地缘政治的形势做出分析，所以可能他不大愿意，他也没有这个能力去触碰民主啊这个话题吧。那不过不管如何了，他到底他怎么想我不知道，可是我就觉得有一个很好笑的地方，就是在一个民主国家和高喊民主的大学里面，他一个大学者竟然没有办法很从容的谈论民主这个话题，甚至要绕开民主这个话题，我觉得挺讽刺的。对，这个就是今天我们要谈这个事情的，我们这个节目的一个意义哈。我们不怕的这种政治正确，我们不怕左派这种打对言论自由打压，我们来拾起民主这个话题啊。这里边呢，我先给大家再看一个推文，这个推文呢是开始是这个中国一个著名的公知啊，这个叫荣建先生呢，他发了一个文章，就是发了一个推文啊。就是说普京已经成为世界文明的公敌啊，这个说的是咬牙切齿的，可以说。然后呢，这个那么戴维呢，这也是我以前也是一个朋友之一哈，他呢就是很有意思，他讲话呢就有点带讽刺的，就是说啊，此人抵制同性恋，就说普京啊抵制变性，抵制黑名贵在世界范围推广，乃人类公敌。就这种人他成为人类的公敌了啊，这个就是很有意思的。那么可以看出这个世界文明是什么啊，普京这样做他怎么就成为一个人类公敌呢？对，就是这个人类文明啊，你知道索罗斯，我们上以前做过一个节目，索罗斯也说普京俄罗斯他就是对人类文明的威胁，所以这一场俄乌战争是关乎到人类文明之间的战争，那就是西方的文明对垒俄罗斯普京一个独裁野蛮这样子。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西方文明世界文明到什么程度啊，我就想起最近我也是在推特那边看到的，就是美国的罗德岛州有一个参议员，她叫做Tiara Mack， 一个黑人的女性，她是一个 queer。 那她呢就是她的推特她的所有的竞选的策略全部都是 twerk。 什么叫 twerk？
就是大家可以看一下啊，这个显示出来，Turk 呢，它就是一种舞蹈吧，黑人比较擅长的舞蹈，他呢是把它倒过来跳，这个 Turk 就是在那里抖动臀部，其实是一个性暗示很强的一种舞蹈，那他就更加把它发挥到极致，他所推行的所有的政策都要以 twerk 来推行，那后来他的这一个很不雅的 twerk 的倒过来 twerk 的表演呢，就引来很多的争议，因为你是一个政治家，你是一个服务社区、服务人民、代表人民的一个参议员呐、啊，那他得到了那么多的这个批评以后，他就公开说，你们对我们黑人的 queer 同性恋女性实在是太糟糕，你们真的应该要对我好一点。 OK， 所以这不知道是不是就是所谓的现代的西方文明。那我们再来比较一下，野蛮独裁是文明威胁的一个官员，就是俄罗斯国家杜马的代表，她是劳工社会部长，也是一个女的，叫做奥克萨娜·德米特里耶娃。OK， 这两位女性放在一起，请问谁代表文明，谁代表野蛮，或者是大家可以接受哪一个？对，这个 Oksana 的 Dmitrieva 呢，她本身还是经济学家，就是你看这两个照片放在一起一对比，对吧？野蛮和文明就已经是泾渭分明了所以我们现在谈论俄乌冲突，也少不了谈论这种文化冲突。这里面是不是就是说民主和专制这么简单？对对对，民主和专制它具体的内涵是什么啊？我这里面还有一段录音，是以前上过咱们节目的医生姐姐，她给大家讲一个故事，大家听一下。嘿，张寻，雨林，我在这儿比较简短的讲一个我最近碰到的事情啊，跟大家分享一下。也是非常有感触的一件事情，也就是关于现在目前这个青少年被这个左媒和左派的推动变性的这些事情啊。事情是这样，就是我一个好朋友的一个孩子，他最近就是我的好朋友给我打电话说他的这个儿子原来基本上是一个非常就是正常发展的男孩子，但是呢对运动不是特别爱好，所以呢就是比较宅的一个孩子然后呢最近呢就是看了很多这些左媒上的，然后他自己又觉得自己不喜欢运动，然后呢他的朋友呢大部分是女孩子，所以他就认为他自己是一个女孩子那么然后被学校也是鼓励去看他们的心理学社会学的这种所谓的专家当然走的这条路就是下面要变性，他跟他父母提出来想要变性的这件事情，做变性手术的这个事情，当然这一下子把我这个朋友打到真的是真的快要他自己都他说我都快疯了，就是哈，非常焦虑，非常的痛心，也是非常的就是担心因为很难说服他，所以他让我去帮他找一下有没有就是在比较保守派里面的心理学儿科医生哈。那么我非常理解他的心情哈，然后我确实正好有一位是原来是我们教会的教友，然后呢这个呢最近呢就说也没有多少联系，所以我给他打了个电话他是儿童心理学的，现在在 practice 的这个心理学医生，但是呢我们的通话也是让我非常震惊哈，因为呢我先跟他就是讲了一下我对现在目前这个事情的看法，因为现在这个事情几乎变成了一场运动哈，不再是说这种个别的现象就像基因变异一样，是不是有先天性的个别的变异现象，现在根本就不是怎么回事情，现在已经是变成一个运动了几乎。那么我跟他讲了以后，他就跟我说，他说我完全同意你所有的观点，因为我也是基督徒，但是他说你觉得我会做什么？他说第一个，我希望你跟这个父母亲讲，不要极力坚决的反对或者态度很激烈的反对他
孩子的这种做法，因为这样的话，他说他一定会走向反面，就是这个事情是做定了的，如果他们这样的话。第二个呢，他就说你一定要留一个就是能够通话的渠道在那儿。那么他说，我作为心理学医生，他说我的选择也只有这样。他说我让这些孩子能到我这儿来说，但是他说你反对是没有用的，他说你只能倾听他们的诉说，然后呢就是说让他们就是不断地去确定他们是真要这么做吗，这样做是正确的吗，或者就是最多也就延迟一下。所以我就问他，我说在你这边看你的孩子里面啊，就是你能把他最后转变过来有这样的例子吗？他说我真的很不好意思地告诉你，他说几乎没有。所以现在就想跟大家分享一下，现在这个运动已经变成一个运动。本来青少年他这个很正常的一个很 awkward 的，就是说对自己身体没有自信啊，不喜欢，或者就觉得有怀疑啊，这是很正常的事情。因为性成熟本来就是几年的事情，从中学差不多，中学就西方孩子可能早一点，东方的孩子晚一点。他这个成熟的过程是要 take 好几年的。那么很多显得很帅的帅哥啊，很漂亮的这个美丽的这个女性啊，以前都是曾经对自己身体在青黄不接的那个时间啊，都是对自己有怀疑的。但是呢，现在呢，在这个主媒体的影响下，在学校宣传机器医疗系统这么往那边 push 啊，就在往那边推，这样情况下就把他们这帮人就绑架在这个战车上，这个就是转性的战车上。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非常让人担心的一个趋势哈，因为这完全是一个运动，就是说不再是一个自然的这样的东西。第二个呢，我也是就跟这个母亲讲，或者跟这个医生讲，我说想想看，我说左媒和左派他们成天叫嚷要 organic， 要绿色革命，要保持自然不能动啊，就是一定要尊重自然，要这他们这么在宣传，可是他们在人的性别的问题上，他们却如此的去破坏这个自然和 organic 的生长，而且他们是抓住了这一段青少年这段青黄不接的时期，在人们有怀疑的时候，他们就这样把他们推向这个运动，并在没有足够资料的状况下就是告诉人们只要做了这些手术，只要做了这个性别的重新认知，他们就会没有不幸福，他们会觉得 happy， 他们的生活的一切问题就解决了。在这种谎言的欺骗下，连我们专业的儿童心理学医生都对此手足无措。所以希望我们的平台，希望我们的这个家长们，我们在听的观众们，能够去对他们周围的孩子们去告诉他们这种状况。好了，我已经占大家太多时间，就把这个话筒交还给这张巡雨林，谢谢你们啊。大家看看，哇，这是一个真实的故事哦。对，这就是西方世界，就是美国当代的光景。所以那个Tucker Carlson 的节目昨天说啊，他说现在的美国是属于美国有史以来 teenagers 对十几岁的青少年儿童啊是最危险的一个年代。这个话是对。你说你想想哈，现在咱们回到刚才说的，到底说这个普京是不是人类文明的公敌，那么西方的民主是不是普京感到对俄罗斯的威胁。大家想想啊，你看看这刚才医生解释这个故事，我们全面的看啊，现在西方的左派反基督信仰，反西方的传统文化，那如果是西方的基督信仰传统文化拿掉的话，这个社会是不是威胁。所以说我们在美国，在欧洲的，在西方世界的基督徒们右派们都反对，那普京反对他认为他是威胁，有何错呢？对不对？你看环境，利用环境议题搞什么新能源什么的，结果搞的是把工业基础都破坏了，甚至导致什么这个中小企业倒闭啊，
人员失业，甚至可能造成饥荒和大量的死亡。那么，这种对环境的这种追求导致人类现代工业的这种衰败，那这种东西是不是对人类社会经济的威胁？那我们作为右派，我们作为基督徒，是不是要反对这样的一种威胁？那普京反对有什么错呢？对不对？我们再看刚才说的这个变性啊、性别、婚姻、家庭这方面推广 LGBTQ，整个就是你知道，他现在原来是说这个 Roe v. Wade，当时他们反就这些主张堕胎的人，他自己当时还把自己打扮成说了一个标签，说我是叫什么 pro-choice，我是支持选择妇女选择权，他不敢说是对。堕胎权，现在全部当堕胎权了，而且不只是堕胎权，而且什么？他现在最近已经超越说我支持堕胎权，而是说。妇女要避孕，甚至绝育，我就是不生孩子。这样的话，你知道这是完全反人类、断子绝孙呢、啊？这难道不是对人类社会的威胁吗？我们作为西方的基督徒，在现在西方基督徒，我们作为右派，我们都反对认为它是威胁。普京认为它是威胁，何错之有？对不对？所以你会看啊，法律再看法律与秩序，对吧？现在是等于说这帮法官罪犯一家亲呢、啊，对不对？其实就跟你知道。民国的时候，共产党专门就找那些什么地痞流氓、那些流氓无产者哈，什么那个社会市井无赖，找那些人去闹罢工、去搞恐怖活动、去打砸抢、烧杀去，破坏秩序，为了夺权嘛。现在你看看这些左派法律秩序，把这个民主党控制的城市搞成人间地狱，搞成了一个罪犯的天堂，对吧？我们作为基督徒，我们作为右派，我们都反对，我们都认为它威胁。那普京认为它是威胁，有什么错啊？对不对？所以普京他怎么就成为人类文明的敌人了？我也觉得莫名其妙的。那张巡，你这么说呢？肯定又有很多人要气得咬牙切齿了啊！因为你竟然替人类文明敌人普京说话啊！你又是在那里亲俄爹啊？不知道又收了谁的钱对，这鹅不是爹了，可？OK，能是什么爷爷了，对吧？呀 ，Anyway，我知道很多人很讨厌普京。OK，那这么说吧。全世界，按照圣经来说，人都是罪人，那普京肯定也是罪人。OK，他肯定有很多很多很多的问题。但是说到人类文明的敌人，那什么才是文明的敌人？比如说我能够想到的义和团，那真的是文明的敌人啊！他们极度仇视基督教文明，这个西方带来的现代文明，他们杀宣教士啊，杀信徒，甚至连小孩子啊，无辜的滥杀无辜，全部都杀。这真的是文明的敌人。那还有就是我们保守派都公认的西方的左派，或者说极左，尤其是现在的激进的极左，要让孩子变性啊，刚才医生姐姐所说的那些，还有呢，要让这个整个社会变成索多玛，要让人类断子绝孙，难道这不是文明的敌人吗？这个才是文明的敌人，是吗？很明显呢。对，这才是文明敌人。所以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现在看，很多人说：“哎，你怎么居然攻击西方的民主国家呢？你去替俄罗斯对唱对赞对，歌，就是你判断这个事情正义邪恶，你标准是什么？这个标准到底是他的标签儿，还是他的言行啊？如果是标签儿，那很简单的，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对不对？啊，中华人民共和国，那是人民的，是人民的嘛，对不对？啊，还有更多什么，就是那个 The Democratic People's Republic of Korea，对不对？朝鲜那是民什主么？主义人民共和国，哦，对那不个对？也是民主，那个也有不民仅主是标民签。主，还是人民的，对不对？那他是，那你应该去膜拜他们去，他们才代表人类的文明嘛，是这样吗？对吧？好，如果你要是看真正的言行，像我们刚才举出的例子，这种反上帝、反人类的、破坏法治、解体家庭的，这些是正义还是邪恶？对不对？啊，那特别甚至还有什么？你现在西方社会你都不敢去讲啊，对不对？这不是个别现象，这个公立学校大面积的推广这种给孩子变性啊，你在。对这种 LGBTQ，对这种孩子变成反人类行为，你在你的工作单位，你敢说一句话吗？你敢说吗？对不对？是连啊，个是理由已经是。没有了，而且呢，
媒体宣传到处都是意识形态，对吧？法治对共和党右派是一套法治，就等于像共产党严打一样。你看，你对耶律浩不就跟严打一样嘛，对不对？搞了一个代鼠法庭，那么对于左派，那就是逍遥法外，对不对？所以你想想，现在这些东西，这些言行，不是跟共产主义一样邪恶吗？对呀，在本质上真的是一样邪恶，所以呢，我是很支持香港人抗争这个跟 CCP 跟中共来抗争，还有那些民运人士，我也是很尊重他们尤其是在六四受到打压来到美国，但是我看着他们中间很多很多，应该说是大部分，他们一方面是反对邪恶的中共，但是另外一方面呢，他们却是挺乌克兰，就是认为自己是这样子，就是在支持捍卫这样的民主，就是你刚才所说，其实跟共产主义同样邪恶的所谓的民主，贴上民主标签，其实却是跟共产主义一样邪恶这样的民主，所以我觉得他们是很分裂，我其实是蛮为他们感到难过的。对，这种分裂，其实它就是我们说的，你看标签还是看言行，你敢不敢根据言行来做判断，对不对？是，普京他不能说是，完全的民主，他是有民主的。杜马，国家杜马，他的决议投票，这个民主程序都在那里，但他有专制的色彩在里边，比如说打压不同意见者呀，等等啊这些东西。但他强调的是传统价值，这点我坚决支持。同时，你看啊，我们看 Newsweek，不是我说的啊。说普京对 LGBTQ 什么态度？他是这样的，他尊重你个人的选择，但你底线是不祸害社会，有问题吗？不单止没有问题，这跟我的想法是完全一样的。我之前做节目讲到 LGBTQ 也是，我也是这么说。个人如果有一个同性恋，我当然还是可以尊重他，甚至可以跟他做朋友。但是作为一个社会运动，我们要抵制。这个就是我的看法。这也是我的看法，对吧？所以，但是你相比之下，我插一句这个跟穆斯林就完全不同，因为穆斯林个人如果他知道你是同性恋，他是要处死的。对，那那普跟京那就完个，全不是这样。你像那个中国这种北韩，你试一试，你搞一个同性恋，对吧？就弄弄弄弄弄，就说传出此信，绞刑了，活剐了，对不对？所以。但是你相比普京这种态度，他虽然你说他是专制，你说独裁，他对这种他没办法接受的 LGBTQ，他是这种态度，尊重个人，底线不危害社会。但是西方左派，他对于质疑 LGBTQ 的人，他会是什么样呢？他第一，他不仅是用类似这种反人类 LGBTQ 刚才我说的来去祸害社会，而且他还让你为他的行为赞美啊。你还要赞美他的行为，对不对？你还不能不敢说个不字，你不说不，你保持沉默都不行，你还必须得赞美。前两天一个那个棒球队就是嘛，他那个有些人就是他不出来表态，结果马上就说你是在歧视我，你是在打压我啊！而且不仅如此啊，你还要入监狱呢，对不对？所以。那个加拿大，我之前介绍过加拿大的 Alter Pulaski 牧师，他就是公开反对 LGBTQ 的。哇，那他受的迫害是一次又一次，一次又一次，入狱也不止一次啦。还有我们所认识的一个姐妹她不是直接关于 LGBTQ，她是为了基督教信仰，就是她跟我们就是很要好的啦，我们也会在一起祷告她也是我们长期的观众，她。是一个虔诚的基督徒，他要去向自己的女儿，他也是个 granny，想要向女儿和女儿的孩子去传福音，结果呢就被，因为女儿已经是被白左所完全影响了所以女儿就举报他，主要是报女警。婿坏，这是个白左，对，这个他女女婿婿，是一个白左，对，那女儿就受到女婿的影响所以就举报自己的妈妈。这个是在美国在加州结果呢，警察就把这一位老姐妹关进监牢里面，她在监狱里面为此而坐了2天牢，然后出来以后还要继续受到这个法律的控告，说她是 criminal，犯了这个刑事法，所以她现在还要面对法庭的控告。这样的事情还有这个有一个老奶奶，她是身患癌症。
已经69岁了，他就是在1月6号，美国白人，他在1月6号那天就进入了国会。我们都知道进入国会是有人打开门邀请他们进去的，那么他就进去，结果因为这样就被判坐牢2个月。一个69岁的老奶奶被认为是国内的恐怖分子，所以这样难道还能够算是民主吗？对啊，你现在可能说，你说啊，我不去国会不就没事了吗？你这个逻辑也可以套到64天安门广场，你说天安门广场我不去天安门就没事了吗？对吧？所以可以，你可以不去国会，那是没事。问题是，那你还能说这是民主吗？对，你还能说是自由吗？啊，你得要不去啊，你得要不去抗议，不去抗争，才会没事。那你在北朝鲜也没事啊，你在北朝鲜你乖乖的就都没事，那还是民主吗？对呀，啊，而且我跟你说，在美国你不去国会还真不一定没事，对吧？我刚才说了，你在单位，你工作单位，你敢说一句对 LGBTQ 不敬的话吗？对不对？你甚至在一个比如民主党控制的蓝色的城市、大城市，你在公开场合，你敢说你支持川普吗？牙都给你打掉，对不对？你看那个还有西方社会更严重，欧洲前段时间我们知道有一个是丹麦哪里的一个女议员，因为她说那个对 LGBTQ 说一些不同意见的话，结果面临牢狱之灾，后来说是不再起诉，但是呢也是非常 close call， 是非常惊险的。而前两天又有一个挪威的一位女子，她本身说一直她投票都是左派，她都是支持左派的，结果但是呢她对同性恋有些异议，结果现在面临了3年牢狱之灾，正在诉讼他。哇，你想西方言论自由在左派文革的这种行动下，它已经是完全的无影无踪了，真正的自由都没有，你哪来的民主，对吧？到底谁民主谁专制？你说普京专制，谁比他更专制，对吧？而且不仅如此啊，最邪恶在哪里？他自己专制，他要标榜自己的民主。我记得当时就讲到这个，有中国共产党有个创始人叫张闻天，以前他的职位比毛泽东都高，后来在权力斗争中呢，他是等于说没有占上风，后来但是他一直是共产党的干部啊，共产党一个关键领导人之一，在1959年被打成彭德怀一起被打成反党集团，最后呢就是彻底的入狱。那张闻天呢，他曾经在59年就是庐山会议中曾经私下的说过一句非常有名的话，他说什么意思呢？说你被国民党杀头不要紧，也就是说你被国民党杀头，你留个英明的你什么烈士的英明，你名垂千古啊。但如果你被共产党杀头，不仅你头被杀了，你还要遗臭万年。就是左派啊，他不仅要肉体上消灭你，他就经济上惩罚你，还要让你遗臭万年。就是这么样。西方左派今天你想想，他也是堕落到第一自己已经完全没有民主了，第二你敢说他民主，你就是独裁，你是反专制，是吧？这个所以说他这个民主啊，他不仅是俄罗斯，西方左派的民主是全人类的威胁。这让我想起，你知道那个法国大革命的时候，罗兰夫人在走向这个断头台的时候，他说的一句话，说自由啊，多少罪恶假汝而行，假汝之名，那么我要把那个自由现在改成民主，就是民主啊，多少罪恶假汝之名。是是是，对，刚才我说了啊，那么你习惯，你对于一个习以为常的事情，人们往往容易凭标签去判断，对吧？你忽略了，可能忽略事物的内涵，但是正是你在忽略事物内涵当中，这个事物内涵却可能不知不觉中发生变化，甚至发生本质性的变化。对对对。而人呢，由于天生懒惰，天生有罪性，天生有依赖感，结果呢就变成了一种刻舟求剑，脑子也还是原来的内涵，还会去支持他的标签。对对对，其实你这么说我就想到，这样子就真的是给魔鬼留下了可以伪装可以欺骗的空间，就是因为人懒惰嘛，也依赖外在的东西，所以呢当他的本质已经起了变化，但是外在那个表象还在，所以人就以他的懒惰的本性还有就是主观的意愿，希望永远美好下去啊，永远幸福快乐下去，所以呢他就不愿意面对这个本质变化的这个事实，或者没有能力去看清楚，那魔鬼就很容易可以伪装，然后就进来欺骗人。对，我们讲的这些事呢，我们是以事实为依据，
说明西方左派它的民主标签下社会正在或者已经发生了本质的变化，但人们呢往往不去察觉，他不查啊。对对对，不仅不去察觉，即使察觉出来，他也不愿意相信，就是哦，不要告诉我他已经变了，就是不肯相信就对了。OK。等到他终于内心相信了，但是他嘴巴也不肯承认 OK， 因为现实太丑陋啊，或者呢也是因为他个人的骄傲，他不愿意承认自己错了啊，错了那么久，总之就是要一条黑路走到底。当然也不排除有些人是为了利益，他是那个既得利益者，还有呢是出于恐惧啊，总之就是不愿意面对事实。人性很复杂，也有些人他是一个人极多方面的原因都有在一个人的身上。总之呢，就看到有很多人现在就在这种情况底下。对，人性很复杂，但是呢，就什么万物归一都是归到罪性上啊。是是是，所以人类罪性其实最主要一个体现就是拜偶像，是吧？这个你看。如果你把所谓的民主当成标签，你来去颂扬高举，其实本质这个行为就是拜偶像，啊，就哪怕我错了，你们也不能质疑啊，我们也不能触碰。对，所以这个就是犯了十戒里面的第二戒，就是你不可以为自己啊做偶像。那这个圣经里面说的是雕刻一个偶像，但是其实任何人间的东西除了神以外，你去投靠或者去相信人间的东西，其实这个就是一个偶像啊。所以上帝是很了解深刻的了解人的罪性的，他知道人在什么东西上面是最容易犯罪，而犯了这样子的罪自然会离弃上帝。所以上帝其实在十诫里面对我们是一个其实是一个很大的保护，但是呢，我们就很可悲的看到以色列人在领受了十诫以后，其实不断的在犯，尤其是第二诫啊，就是不断的在犯。对，所以当现在大多数民众啊，他对这种偶像，民族的偶像，他不查或者不认，甚至维护这个偶像，替统治者打压质疑者的时候呢，这个时候统治者就发现机会来了，就像你说，他一定会偷梁换柱，将自己的私货塞在这个标签底下，这个民主这个偶像后面啊，逐步逐步的民主的内涵就得到了什么改变啊？民主内涵现在变成什么？我跟你说变成什么了，那就不是民主，而是什么？我就是民主啊，你反对我就是反对民主，就变成这个了，你知道吗？那其实这个本质就当你反对我就等于反对民主本身，那就是已经完全不民主了。但是民主的标签还在，他喊民主喊得比任何时候都大声。对对对对。所以呢，按照我们刚才所说的人性的懒惰啊，那么大多数人还在看那个标签，还有呢就是看美国的过去啊，美国一直很好，他有纠错能力，他有钟摆的能力，他会好起来的。还有就看表象，你看美国现在总好过中国嘛，啊，总好过北朝鲜嘛，所以就看这个表象。所以很多人呢就一厢情愿，依然相信美国依然是一个民主体制，它还是一个民主国家，而且相信这个国家的主人依然是 we the people 啊，我们还是可以投票啊，我们人民。但是老实说啊，其实我以前也是啊，两三年前我虽然已经看到很多东西，但是呢你要我完全认为美国已经堕落了，我还真的不敢相信，不愿意相信。对我来说这个很关键的就是这一场疫情，所以 一场疫情来啊，真的是把那个披着羊皮的狼身上的那个羊皮给扒开，给掀开了。我觉得要感谢上帝啊。那比如说这个代表这个疫情的 Dr. Fauci 福奇，我称他为福奇大神。哇，他说了很多次啊，这个病毒啊不是来自实验室啊，结果啪打脸，病毒绝对就是来自实验室。还有一会儿他说哦，不用戴口罩，不用戴口罩。可是过了不多久口罩供应量来了啊，哦，要戴要戴。他甚至还说一个不够可以戴两个，
所以打完左脸打右脸啊，但是哇，他的脸好像没问题啊，一点问题都没有，打得很爽。还有然后疫苗出来的时候说 90% 多有效，哎，94%-95% 有效啊。那他自己呢也是打了两针又再追加两针，结果福奇大神自己也得了两次新冠。那个小土豆哇也是推疫苗逼大家去打疫苗啊，那个卡车司机为此还很多的抗议啊，他还骂他们啊什么的，结果他自己呢得了四次啊，据说人家帮他算啊，宣布了四次自己得新冠。拜登也是哇疫苗有效疫苗可以拯救生命，结果他自己也得了新冠。所以这些人啊，那个我插一句啊，拜登呢人家放了个录像，就在他得新冠宣布得新冠的那天的一年以前，他原话说大家都打疫苗，得了疫苗就不会得新冠了，整整一年以后一周年他得了新冠。而且这些人真的是恬不知耻哦！你看得了新冠以后现在又变成说哦，那没有 那是轻症，我因为我打了针所以我轻症嘛，你看我没有死嘛，所以还是要感谢疫苗。哇，而且呢那个福奇大神就更加是脸皮厚道，所以他被打脸是不会痛嘛，因为脸皮真的是很厚很厚。他居然说我就代表科学啊，如果你们反对我啊，我就是科学，你们反对我就等于反对科学。哎，怎么跟你刚才说的反对我就等于反对民主？我就是民主，对啊，一样啊，我就是民主，所以一样的。那你看呢，在他的这个管理底下，哇，美国又封城又封学校，还强迫疫苗，要不然就害很多人就为此而丢了工作。那么你看呢，在一轮操作底下，疫情早期其实呢，除了川普他要做那个对中国的 travel ban 是做对了以外，我看真的没有什么东西福奇他们是做对的。疫情早期还要害到很多那个老人，逼他们回去养老院，结果在养老院里面交叉感染，不知道死了多少的老人啊。那还有很多孩子呢就无法上学，封闭在家里，结果他们就得了很多的心理疾病，结果自杀率大大的提高，还有家暴酗酒的这些吸毒率大大的提高，也有很多人因为吸毒酗酒而死在家里。还有呢，政府更加他禁止医生使用那些有效或者起码是没有危险性的旧的药啊，比如说那个羟氯喹啊，那个还有那个Ivermectin 啊，但是那个因为不是 CDC 所推荐的药物，就禁止医生使用，也禁止医院和医生进行那个早期的治疗，所以导致很多不必要的死亡。其实这个死亡很多时候真的是人为的。好，那么搞了那么多的这种死亡的案件啊，搞到经济也垮掉啊，请问到了目前为止有没有人出来承担责任？除了他们在怪川普怪普京，他们自己啊所推行的这种政策有没有人来承担责任？那如果一个社会一个国家搞砸了那么多事情而完全没有问责制的话，那谁来向人民负责？那如果没有人向人民负责，还能够称为是民主的国家吗？你说的太对了。现在呢，你就拿这个疫情期间政府的所作所为，还有更多就不用说了哈。这民主啊，已经变成了就至少在疫情期间，它不是一个真正的一个政治体系或一个社会实践嘛，它是什么？它就变成统治者的牌坊了。你再看1月6号的抗争，国会抗争，1月6号这个啊。左派给1月6号爱国者定罪是什么？是什么？反民主。反民主嘛，对不对？让我们的民主制度受到威胁啊！所以，对，我就是民主，你反对，反对我就反对民主嘛。右派你就民主。这个你这么说，就让我想起来现在在国际上啊，那个那个经济那个什么世界经济论坛索罗斯这些人啊，他们给普京的定罪是什么？也是反民主。 对，因为他反我们，他所以他就是反民主。哎，这样反民主这种说法本身已经是很不民主了。老实说，如果你真的是民主的话，为什么不可以反民主？如果是人家去国会山那边反对民主，
因为我民主，所以我应该可以容许你们以和平合法的方式来反民主啊。老实说，我们现在在节目里面，如果真的是唱衰民主，你们这些爱民主的人也应该接纳我们的言论啊。啊，那为什么有这么多人要仇恨我们，要来辱骂我们呢？是吗？也是咬牙切齿的对我们。所以这些人根本就是留在文革的精神里面。他们虽然嘴巴里面是喊民主民主，其实他们的心态、他们的做法、言行举止，根本就是跟文革的时候是一模一样的。他们才是真正的反民主啊！所以呢。哎呀，我就说我们就应该有什么就说，因为我们真正是尊重民主的人，所以我们就有话直说啊。为什么要反对我们？大家你们也可以说啊，你们所认为正确的东西，那你们也应该要尊重我们，让我们说。所以大家互相尊重，这个才是真正的民主嘛，是吗？对呀、啊，你看那个我们就是周三做节目的时候，下面有一个，我看这个写繁体字，而且他的那个拼音呢，他的名字拼音呢，应该是就是来出生于海外的华人，那非常义愤填膺啊，说你们这样的污蔑西方社会，你们滚回中国去，污蔑美国，你们滚回中国去，我凭什么滚回中国？我是美国公民，我为了关心美国。我才在这边美国来行使我自己的言论自由。那么雨林，你是新加坡的公民，那你也是自由社会的一员，凭什么说回到就这些人你就会发现他们就脑子里灌输概念，根源上是说什么今天的民主啊，它已经没有什么民主的内涵了，对不对？你揭开这块民主的遮羞布，里边看到的都是赤裸裸的权利。所以说你看今天说我就是民主，你反对我就是反对民主，其实跟列宁所谓的一切权力归苏维埃一样，所以我们今天的这个，这部分的题目就是什么？就我们这个讲这个主题啊，就是说，今天西方左派的民主已经成为21世纪版的共产主义和马克思主义的意识形态了啊，它本质就是专制的，就是反自由的，就是反民主，像刚才你说的，但是大多数人刻舟求剑，不敢承认或者还不愿意承认。对对对，而且呢，当像我们这样有人出来指出这个民主的伪装，哇，他们还要反对指出皇帝新衣的小孩子。所以你刚才说啊，里面是赤裸裸的权利，还有些人没有权利，但是他们是膜拜这种权利，还以为自己是在捍卫民主，他们其实就是奴才。圣经中啊，讲过索多玛的故事，对不对？索多玛那里人人堕落啊，终日所思都是恶。天使来访呢，他们集体要求与天使搞性关系，同性恋啊。而且这些都是他们多数人的一致决定，多数人的共同欲望。你说这种民主，它是要被上帝最终灭掉的，对吧？对对对。那这是什么民主？相反，欧洲其实从中世纪直到上世纪初，基本上看去，绝大多数国家和这个他的这个领地都是君主制或者是领主制啊，属于什么王侯将相，拥有的这样的一个情况，根本它本质就属于专制而不属于民主。但是呢，就在这个专制时代，人类的现代的文明，对不对？包括什么民主啊，包括科学啊、思想、生活方式，甚至都诞生在这样的专制里。那么索多玛和中世纪和这个后来的不列颠，哪个更有道德呢？哪个对人类贡献更大呢？你愿意生活在哪里呢？对，所以呀、到底是民主好呢还是专制好呢？还真不好说啊。我们一直享受民主，一听到专制就说不好。老实说，真正要看的是它的具体内涵，而不是外在的标签啊。那我们现在再来谈一谈美国传统意义上面的民主啊，它的内涵到底是什么？我们先看看今天左派头脑中的民主那到底又是什么样的张巡啊，我们来看一个这个乌克兰的视频好吗？你放一下。好。Юний хлопчина, серце гаряче, не зміг більше просто мовчати.
коли всі навкруги грабували країну, ти пішов за свободу стояти, за свободу дітей твоїх ще не народжених, за вільне і мирне майбутнє, за спокій в країні, за наше відродження, спинити загарбницькі руки. Та зима наче пекло, дивний чин барикади. Він лише пам'ятав слово мати. Повертайся живим, повертайся, благаю.大家看到吗？这就是乌克兰啊，这些战士们他们要争取的民主，这也是挺乌人士认为自己正在捍卫的所谓民主。这真的是你们想要的民主吗？啊，这也是普京所反对，他不要让这样的东西进入俄罗斯，所以啊，也在打这场征战。那所以我们就看到左派的所谓民主其实就是一种毫无节制毫无底线的自由放纵，结果肯定就会导致自我的毁灭。这些就是如果这个真的是民主的话，那我们就要称它为索多玛式的民主，而索多玛最后是什么下场，大家去看看圣经就知道了。对的，所以呢，我们这里谈回头谈美国的民主，美国民主本质是不一样的。我说的美国传统的民主啊，美国式的民主是什么？它是先有信仰，再有权利与自由，然后才有民主。这个很重要哈。就为什么？你看，从美国五月花号来到美国，这个是说美国这个北美殖民地开始的一个标志，对吧？所以美国的第一点，它就是信仰上帝。每个人呢，他与上帝之间，这是由这个改革宗的这种观念啊，人与神之间是直接的关系，因为我们都是受造物，在神面前人人平等啊，在上帝面前人人平等。那么我和上帝之间没有中介，无论你是以神父的身份，还是君王的身份、领主的身份，还是政府的身份，存在的我和上帝之间作为一个中介，都是不对的。对，只有基督是中保。没有任何人间的人可以成为我们与神之间的中介。Amen。 对，所以这是完全符合圣经原则的，是真正的深刻的理解，终极的理解到圣经原则，所以他有这样的观点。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政府如果你说必须得有政府，政府因为他要做很多事情，对不对？那这个政府就必须得是什么呢？什么样政府？是 of the people, by the people, for the people, 对吧？民有民治和民享的政府啊，这是第一点。就是说是直接的与上帝的关系。第二一点，我们每个人都要有自己的权利和自由。那这个个人的权利和自由来源是谁？哪里？是上帝，是神，对吧？任何人、任何组织、任何政府不能剥夺我的权利。政府设置的目的明确是保护这些、维护这些权利，而不是去剥夺。这是第二点。第三一点啊，为了这个实现上述的理念，我们设置一个政体。这个政体呢，就是设置这个政体的具体的作品就是宪法。所以你看啊，我们现在说美国的三个宝贝文件就代表了刚才我说这三点。这三点，第一是与上帝的信仰，那么文件就是五月花公约，与上帝的关系，对吧？第二呢，就是说宣布了，宣告了我们有着不可剥夺的来自于上帝的天然权利和自由啊，这就是独立宣言，是吧？那么第三一个就是为了，因为我们大家美国国父都说，美国是建立在一个理念的 idea 的这个基础上，这个 idea 就刚才我们说的上帝的关系和个人权利自由。那么怎么去实现呢？具体实现的方式手段就通过宪法落实一个民主宪政的体制。所以你看这三者，就是与上帝的关系、自由、天然的权利和自由啊，还有就是这个或者叫神授的权利和自由，不能叫天然的哈。然后呢，第三一个就是说以这个为基础的这样的一个民主宪政的体制，
这才是有这是美国民主的完整的概念，而且这个完整的概念三者缺一不可，并且有严格的顺序的，先有信仰上帝，然后才有不可剥夺的权利和自由，然后才有民主共和的政体，而且每一项都是后面一项的基础。对，那所以按照你所说的，那当我们说民主的时候呢，这有一个很重要的前提，就是人民的本质。所以，当美国能够建立这样一个民主体制，它的前提就是人民对神是有正确的认识，而且因为对神有正确的认识，他就对人、罪人这个罪性也有正确的认识，而且呢，像你所说的，人与神之间有了正确的关系啊，不需要中介，那才能够具体体现出这一种传统美国的民主。对，所以，这个跟今天无神论还有西方左派所谈论的民主，不仅是风马牛不相及，而且是互不相容的。所以现对。在的这个左派，他完全就是否定了这样的传统民主。所以现在的所谓民主，它是反那一个传统民主的民主，它是一种堕落的自由民主观。所以说。左派他为什么要大搞取消文化？他必须把美国的传统取消，必须把美国的传统或者彻底否认，或者是彻底遗忘。这样的话呢，你就忘记了美国民主的全部内涵。这样的话呢，他就可以把打着民主的标签，把内涵都给你移花接木啊，都给你这边变成一种他自己的私货，这样才能实现他的英特纳雄耐尔，他的共产主义。对，而且呢，非常可悲的来说，他们的计划相当的成功。美国其实他们已经部署了好几十年了，所以来到现在，当很多人终于发现，很多人还没有，还不肯承认，但是很多人终于发现的时候呢，其实美国已经病入膏肓了啊，真的。但是很可惜，很多美国人啊，我们也看到很多美国的华人，我们所认识的基督徒，真的像温水煮青蛙一样啊，现在还在里面，还是视若无睹，而且不肯承认，还要攻击啊说出来的人。真的对是很可悲。他为什么自己在拼命的维护这种西方现在左派的这种奇烂无比、奇坏、奇恶无比的这样的一个民主，维护这样的，而且攻击质疑他的人呢？就因为他们根本不了解，他们还是人本主义啊，以为什么民主就是美国今天的成功是什么狗屁无神论演绎的民主的胜利？美国今天成功是上帝的祝福，根本不是什么民主的胜利。对对，其实说穿了就是这么一回事啊。那所以呢，我就要说回刚才那个我们所提出的这位学者 John Mearsheimer。那你看，他是一位大学者啊，学问啊，知识是非常的丰富，但是他呢，居然不敢或者他不能够去直接的谈论民主，所以。我就想到，如果西方现在的民主啊，它真的是这么的好啊，是人类的最高境界，OK，那么他为什么不能够去赞同让北约扩张，甚至就直接说灭掉俄罗斯喽？现在他只能够站在他以一个学者的身份，站在俄罗斯的立场解释俄罗斯感受到威胁。那但是当他被质问的时候呢，他却提不出俄罗斯的正当性在哪里。那为什么你就不能够直接的说他就是举不出俄罗斯的他当然他要自我保卫，OK，恶魔也要自我保卫啊，一头老虎也要自我保卫啊，不是说他自我保。保卫就一定是正当的，那俄罗斯的正当性在哪里？他也提不出来。所以，当一个人他没有信仰啊，这个 John Mearsheimer 我们其实是很欣赏他的，他有学问，他甚至有道德啊。比起现在很多这种左派来说，他是一个诚实有良知的学者。但是呢，当他失去了真正的基督教信仰，没有与神之间的关系，你就可以看到他的学问，他没有办法捍卫。这种传统的民主，所以他现在只能够在这种堕落的无神论的文化面前，屈服，
或者呢，谨谨慎慎的过日子啊，他依然发表他学术上面的意见，但是他不能够很多东西他不能够去触碰，所以就看到人的学问和很高的智商呢，是可以帮助到他做出观察，他做出来的观察非常的深入啊，我们从他那里学到了很多，他可以看到问题，他也向美国向北约，他很多年前就已经向美国和北约提出了警告，然后现在都发生了，按照他的警告都发生了，但是问题就是他不能够提出一个终极的答案和不能够为现在已经堕落的民主提供出路。那老实说他也不能够说那北约到底错在哪里，他也提不出来，他只是以战略以地缘政治 来分析，但是北约这样扩张有错吗？如果俄罗斯真的是邪恶的话，那北约有什么错？老实说啊，如果现在的西方民主还是那么的高大上的话啊，那我们也支持啊，我们也会支持北约 那就把俄罗斯灭掉。如果俄罗斯真的是那么邪恶，而西方民主还是那么的美好的话，就把俄罗斯灭掉嘛，啊，再把共产党也灭掉，哇，那全世界就真的是实现了一个美好的民主，哎，那不就等于是实现了乌托邦？Oops， 你看，不管怎么样，其实这个就是现在很多民主人士的诉求啊。其实说穿了，还是要在地上建立乌托邦。所以人走来走去，又是要建立地上国，又是巴别塔情节啊，只不过是换了一个民主的招牌罢了。是。所以呢，我们不是说要唱衰民主，但是我们不要拜民主这个偶像。我们最高的追求不是地上的民主，而是神的国。我们追求的是信仰。不是任何人间的理念，更加不能够在地上建立巴别国巴别塔理想国。对的，就跟刚才我说的，美国的成功是上帝的祝福，而不是民主的结果。事实上，没有上帝的民主就是罪的发酵。这个圣经箴言29:18说：“没有异象，民就放肆；唯有遵守律法的，便是为有福。”啊，说的非常清楚。其实。圣经还多次说过一个，当初我看圣经令我非常震撼的话，就人算什么 ？What is man？ 啊，人算什么？就你可见啊，其实现在的高举着人本信仰缺位的所谓的现代的民主，都是反圣经的，是人类假恶丑的大曝光。真的是假恶丑的大曝光。其实呢，圣经从来都没有帮罪人来涂脂抹粉，从来都没有吹捧人性的。所以来到这里张勋，我们也快到尾声了，我就讲一个圣经故事啊。这个故事呢是记载在以赛亚书5啊，大家可以自己去看一下。这个就上帝啊，耶和华他透过先知以赛亚以第一人生来写，他说我呢就栽了一个葡萄园在园子里面就种了葡萄树也建了一座楼，还挖了一个榨酒池。然后到了后来他就说，哎，怎么搞的，我所种的好葡萄怎么都变成野葡萄了那么如果你以为他说，哎呀，那我花了那么多功夫，你看这座楼还在，这个葡萄树也还在，哎呀，那变野葡萄就野葡萄吧。哎，不可能。张勋啊，我记得我小时候吃过那个野葡萄啊，我好奇去采，这是酸的不得了，这全世界最酸的东西就是野葡萄，绝对不能够接受。虽然它看起来还是很健康的葡萄啊，但是它是不能吃的。所以来到7那个上帝就说，他说他指望的是公平，谁知道有暴虐，指望的是公义，谁知道有冤声。这里他其实整个故事他指的是以色列以色列人民，就是上帝要以色列人民是遵行他的旨意，但是呢以色列却是偏离了他的旨意，背逆他。于是上帝没有不舍得啊，没有说保留这个园子，他就任由这个园子被毁掉，甚至他说我也让天上的云不要降雨，所以呢就让这个园子干渴干掉，被践踏掉。好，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啊，这个葡萄园全部东西还在，但是呢好葡萄变成野葡萄，意思就是它的
本质改变了，从信仰上帝变成不信仰上帝，从敬畏上帝变成抵挡上帝，那么上帝就会任由 这样的葡萄园被毁。所以如果民主它的整个外壳还在啊，招牌还在，标签还在，但是我们现在看看美国，从司法到教育到军队到医疗到媒体到政府，有哪一个部门是不腐败的？有哪一个部门不是充满着暴虐啊，充满着不公不义的？还有很多牢里面有很多的冤的声音，是吗？还有更可悲的是，从国会到教会里面都没有公平公义。所以这样的民主不就是野葡萄吗？啊，本来是好葡萄，可是现在本质改变，已经变成野葡萄了。所以如果还要以这个外壳而自以为意，哇，我们比俄罗斯好啊，哦，我们比谁都好啊，还不肯回头，不肯谦卑下来，那不是迟早也要被上帝所灭吗？完全同意，完全同意。另外我必须强调啊，我们反对的西方左派，他的民主的内涵是马克思主义，是共产主义。我们反对他这种内涵为马克思主义、共产主义的民主的标签、民主的偶像啊！我们不仅刚才我们说了，我们不仅不反对美国传统意义上民主，而且呢，我们还要身体力行，并且号召大家共同参与来捍卫它。但是我们现在不得不承认呢，至少在西方、美国以外，左派已经全面掌控政权，长期一党执政。虽然还有选举，不过是走形式，每次上来都是左派，对不对？美国呢，现在也是左派成功的渗透了刚才你讲的各个部门，学校也好，教这个政府也好，军队也好，它方方面面它都进行全面的渗透。但是呢，美国这边还有一丝希望，就是美国的政治斗争还在激烈的进行啊。美国能不能打败左派？这才是真正说人类文明能否得以持续的关键，啊！对对对，完全正确。俄罗斯普京，说句实话，如果你纯粹看他的价值观，他与美国这些坚持美国第一、支持美国传统的右派，这个重叠度，要比美国右派与美国国内的左派重叠度大的不知多少倍，一个天上一个地下。所以我们从来我们都是这个态度，我们不是说我们高举俄罗斯，我们去表扬俄罗斯，我们是实事求是，俄罗斯对的我们坚持的对，普京有道理坚持有道理，但是我们讲了他的侵略啊，他的独裁专制的一些手段，我们都是一直持批评态度，对吧？对呀，对呀，而且我们绝对没有以普京为什么拯救西方文明的大救星，绝对没有。他现在，但是普京现在实实在在的努力，而且我们也期待，而且我们看来也是卓有成效，是什么呢？是保住俄罗斯不被西方这些左派的邪恶被侵蚀，这就已经是感谢上帝了，对不对？美国这边成不成功，西方能不能这个这个能有回天之力？那么我们要祷告，靠上帝。另外，我们靠的是上帝，靠的是每一个人要担起责任，不是靠普京。我们没有指望普京来救西方啊。对的，是吗？我们只是认为，真的，我们每一次的节目都强调，是每一个人自己要觉醒起来，要依靠上帝，要回归信仰。西方要大家教会要悔改，这个才是最大的关键。对的，所以呢，我们最后还是以我们的那两句常说的话来结束我们今天的节目，怎么样？好啊，你说上半句，我说下半句。防火防盗防左派，求真靠主真自由。 Amen。 好了，那今天雨林我们今儿都到这里吧。嗯，好的，好，那这里是寻经问道，我是雨林，谢谢大家的收看。好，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再见，祝大家周末愉快，拜拜。